这便是恨的力量。黑狐，你们竟然通过苦情术进入圈内。你发现？不过不要紧，很快我们便是同类了。在你心底最深处所依赖的力量，与我是同一种，不是吗？以前的你。 重伤了东方落以后，不也是心怀恨意吗？恨你自己，以后的你也不例外。我与你永远都不是同类。世上情力分爱恨两种，你们的苦情术汲取情力以爱的力量为支撑，可事实是恨比爱容易。那些源于心底的恨，足够我们吞噬六欲。 所以你们撕毁人族与妖族之间的和平，用这种恨为自己提供巨大的能量。黑狐，以恨力强者为尊，若要控制圈内黑狐，你也得吸取恨力。屠杀，你敢吗？最深的爱会成为最深的恨，你一定会再次尝到这种强大力量的滋味。你与冥冥境中所见的事情。 必会发生。东方月初会投入我们的怀抱，他恨你，比爱你更容易。他杀了涂山不罪，接下来还会有更多更多。你会恨他，恨不得亲手杀了他。到那时，你便是我们入侵六域的最佳同盟。苦情树。 东方月初，看到了吧？是涂山逼死了傅城。这么快便收到消息了？长老之死与今日之事，必得做个了断。他恨你，恨你害死了长老，恨你将人族带至了涂山。 今日之事，傅城已死。至于长老的命，就算在我头上。傅城之死，难道孽要算在涂山头上吗？这世上，人人都戴着面具，可你偏要将面具扯下来。可笑的逼问真心，还不懂吗？人总要为自己活着，你的真心，自己收好。我不稀罕。 亲手埋葬了，从今以后，你我之间再无半分情谊。对涂山轰轰付出真心的东方月初，死于今日。
多谢你当初剖心救我，我也将你剩下的半颗心封印起来了。毕竟眼下还不到你该死的时候。无论如何，我都要保下刘宇，也要保下他。今日之后，世上再无虚空之术，你也再不必以命护我。月静静流淌耳畔的思念，月初凛凛作响，凝结成泪光，握不住的无暇。千年如一伤，交错的轮回是你的模样。离别风霜，你又爱已滚烫。爱涂上红红的东方月初已经死了。被我亲手杀死。东方月初，你真以为涂山是那么好攻下的？还是说你攻涂山只是为了吸引我的注意力，像你小时候一样？这里很想我吧？既然你这么需要爱，我便成全你。不对，这还是我深爱的红红吗？这是月初，涂山红红，此针是你所设，你够了解我，知道我会沉迷其中，任由这份快乐安逸腐蚀心神，最终分不清现实与幻觉，被困其中。这里不是很好吗？所有的悲剧都没有发生，你跟我仍然在一起。
可这一切都是假的。真的假的重要吗？爱和恨不过是你心中的感觉，你能说在这里你的感觉都是假的吗？爹，爹，我的竹蜻蜓卡树上了，你能帮我取一下吗？如果你的竹蜻蜓是假的，你还会喜欢它吗？假的就是假的，涂山红红，我不会再被你所骗。妖生漫长，我跟你在一起的时间极其短暂，我很珍惜跟你在一起的每一分每一秒。月初，留下来陪我，不要离开我，好吗？你别再骗我了。你再也不会相信我了，是吗？你是在故意拖延时间，涂山红红，你困不住我。你若是死了，你的东方月初亦不能再活过来，你们注定死在我的手上。你机关算尽，想让我们自相残杀，却不知完整的虚空之泪需要至真至情。月初，以我之妖力加你之灵血，让我们一起来守护我们的未来吧。这辈子都搭在了我身上，为了我你离开涂山，为了我扬名立万，为了我全力阻止人与妖之间的厮杀，就为了一个总将你排在流域之后的。最绝望深渊中见到过最美的景色，我愿意穷其一生追随妖仙姐姐。涂山多少年了？
这是你来涂山的第27个年头。27年，我来涂山都27年了，我是不是在做梦啊？我们真的挫败了黑狐，救下了所有人。你不是在做梦，这一切都是真的。那便好，我好怕这一切都只是个梦。别怕，这一切已经过去了。这一日，我好像等了一生。傻瓜，你这一生才刚刚开始。这世上总会有一个人，山高路远，为你而来，护你周全，时空皆无法阻挡。